金明，阮爸今日约一张去阮家食饭，你即摆跟我转去。袂用啦，夜店的大姐哦，即摆找无人啦，我去来斗相共找。你家己拢自身难保啊，搁要去斗找人哦？阮爸啊，搁阮妈都伫北城的时阵哦，拢是夜店跟我斗相共照顾的。啊，即摆夜店的大姐无去啊，我嘛应该去来斗相共接到啊。你得行一定的代志，爱赶紧处理，若无以后你伫咧病院真歹做代志。我再讲，一定一定会找机会，直接叫你离开。安尼，恁爸妈是要安怎？我无讲你袂当甲雅婷斗相共，啊，毋过院长即款是毋是当双胞胎，我毋知影咧。今日阮爸请院长食饭，你人一定爱到。啊，若无阮爸是要怎替你讲话？雅婷迄边会有专业的鉴定处理，你毋免烦恼啦。行啦，行啦。你雅婷报到啊！你无看到啊！我要去了解伊个状况啦。你即马就创落去，嘛无法度甲伊斗相共啥。陈丁啊！你敢有说安尼对待伊？是闯红灯，我甲班是咧甲提醒的。那你就无需要啊！超工开这么紧，该吓惊着啊！对，我就是超工的，我嘛真讨厌我家己安尼。啊，不过我无想要再看到你关心伊啊，所以你想好观音甲伊分手，以后这样的代志就袂再发生了。想袂到你也来啊！你是超工叫彤彤带伊来的无？无啦，迄张是阮爸爸叫我带这名来。是啊，啊，彤彤讲你甲建明有淡薄仔口角，所以我就咧想讲，啊，无今仔来趁一顿饭啊，恁两个拢坐落来，互我来做一下公亲，啊，互我的太太嘛有机会表达对你的感谢。啊，彤彤啊，你咪当解决伊心内一个烦恼，啊，这顿饭就有意义啊。院长啊，你甲建明定定爱见面。卡苏丁的口干也是无处理好势，后盖明仔做会做代志啦。建明啊，这个代志的头尾哦，我已经真清楚啊。这议定我哪讲，也是你的定势，是你的长辈，伊对有啥物意见哦，起卡动手都唔对。来，只有甲停起来，袂啊甲起起，好好甲议定啊回家室内，吼，这件代志好好解决。是啦，董事长讲了无唔对，无论赔，莫论亏，啊，起下动手就是我唔对啊！啊，希望院长大人有大量，莫跟我计较，以后我会继续尽心尽力，伫咧圣济院服务。我敬你。原来周董是要讲见面对我起下动手的代志啊！我俩准是其他的代志咧，那是安怎样？建明趁我出差的时阵，私底下对患者秘密动手术，但是医来医师发现甲我报告啊，我阁唔知影讲伊遮尔好大胆。我要出差的时阵，我都特别甲伊交代，讲我希望别个医师来主导这个手术。结果呢？伊无听我的指令，我骂伊，又搁转理由，伊一点仔都无感觉伊家己有唔对。周董，你嘛是圣济院的董事，参着这种无听命令、违反病人制度的医生，你认为敢应该继续留落来？杰明，你爱做真正较超过啊！你当私底下替病人来动手术，董事长，向你报告，这患者叫曹正，
伊是圣基院的股东啦，我是惊院长得势，而且是曹正的后生阿哥伊的查某囝，心心诚意拜托我救伊的爸爸。我嘛有看过曹正的病历，认为讲哦，伊确实哦需要马上动手术，我才会决定要安尼做的。这医生都爱听院长的交代来做代志，唔是病人的家属，而且这病院。那是愿意聘请你，你医生照同啊做，啊若无你的医生执照只会当挂咧壁，迄是好看尔，一点仔作用都拢无。是，当时我知影。还阁有一件代志，迄天王医师摕一个缓降外药剂，结果送入来手术室，迄个捐赠者，甲资料面顶的名完全无共款。这刀若是开落来，唔那是王医师要去食免治饭，咱圣济医院的招牌要有人挑来，准备好收他。这已经唔是医疗疏失，这死期这么啊简单啦。发生这么严重的代志，你奈拢无甲我讲啊？这个代志我已经向院长解释过啊，是护理师送到两间手术房，应该追究的是护理师的责任。我们知影院长即摆讲这个代志是有啥意思？主导的意思是你啊，你无向护理师确认了清楚，敢讲你完全无责任？我甚至怀疑啊，你是条工放水，凊彩万人的油脂，是为着啊要巴结作假。院长，我实在证明真久啊，你绝对袂做这种代志。请你卖讲这种话不来。证明的代志，希望院长会当重新发落。安尼证明感谢你，我做统统卖欠你一个人情。我阁有别件代志要处理啦，无时间吼，我插王建明。你讲的，我会考虑看卖。院长若是咧考虑什么代志，卖当互我知影，无得开我当甲你斗三工。院长来啊，紧嘞，紧嘞。院长。上海囡仔的嫌疑犯王亚芳，伫恁北医界呼救医，后来煞逃走出去啊！恁北医是毋是嘛爱呼救病人？王亚芳刚有伫个恁个北医做过精神鉴定，伊是真正有精神方面的问题，还是想要用这种方式脱罪？你敢会使回答一下？多谢大家，北医的公关部门稍等会统一回答大家的问题，我会请人传去会议室。雅婷的大姐即马人无去啊，大家真着急，头壳拢已经冒咧烧啊！我当然嘛要去斗三工。伊是毋是超工，我是毋知啦。我干那知影，做毋对代志就要面对法律，病情袂当当做脱罪理由。你认为王亚芳伫个计破病吗？我无安尼讲啊，啊，毋过一个破病的人，是安怎离开病院了后，会走去深山哪来？是要畏罪自杀，还是毒品成瘾？这個、问题大家当想看卖。同你休息啊！你一面来当下来回答记者，你来伤害我，我亚芳会更误会，你知无？我只是叫我知影发表意见，敢有唔对？而且你讲我伫咧害亚芳，拜托的，我真正无迄个才调，是王亚芳进门不哦，才害着伊家己的。是讲恁是嫌疑犯的家属，面对媒体，就算唔知影忏悔，嘛应该会晓拍摄啊。检察官也无起诉阮大姐啊！你明明就知影呢，这案件还阁真侪疑点呢，你哪会一直媒体面头前带风向啊？即马敢阁需要我带风向？各位，这两位就是王亚芳的爸爸跟妹妹，恁若是想要知影伊是安怎行到这个地步，直接问伊就好啊。王亚芳为什么要伤害囡仔？啊，伊是不是有破病？是就周小姐讲安尼讲款。蔡玲说明一下。你讲。爸，蔡玲较脆弱嘞，你害阮爸爸跋倒啊！哎，唔敢嘛哦，这就是被害者家属的心情。爸，我跟你来。是，我是王亚芳的爸爸。阮亚芳即间闹出这么大的风波，
浪费社会资源这么多，我向社会大众、向大家负责的。啊，不过我用我的性命来给恁挂保证，我的查某囝无可能做出这种伤害囡仔的代志。阿伯，王亚芳已经认罪哦，你阿哥唔肯面对事实哦。周小姐的笔录，阮拢已经看过啊，伤害囡仔的就是王亚芳，未阁有别人啊。阮亚芳的情形状况无讲真好。迄天伫现场的代志，我有甲问伊，伊话拢袂记得啊。我嘛唔知影伊最后哪会去认罪。恁讲你有看过笔录？那恁面顶应该写得真清楚。迄是囡仔走咧偷情，阮亚芳伫后壁咧叫。经过一段时间，亚芳甲迄囡仔才同齐出咧李彤彤的小姐面偷情。恁讲看卖啊？安尼，阮亚芳敢有可能去伤害到迄个囡仔？那恁囡仔为虾米会受伤？啊，无定是迄个囡仔家己走走会跋倒啊！我嘛还咧找证据，想要了解伊当中的状况。啊，不过即摆都要找无嘛。雅婷，想袂到你为着要替恁大姐脱罪，连这种话嘛讲会出啊！是，即摆社会的气氛，无分准阮讲啥。啊，不过阮并不是讲要替阮亚芳脱罪，所以阮才想要讲。各位。你即摆是要了解代志的真相，还是要找一个所在出气？恁家己都要想清楚。先装我来讲，阮查某囝绝对袂做出这种伤害囡仔的代志，因为已经一阵仔才失去一个囡仔，迄囡仔才要出门，伊要去看一个表演，结果叫歹人掠去，一个火烧，即摆连尸体都拢找无。阮亚芳就是因为这件代志受到刺激，所以心情才会不稳定。我去病院偷偷看伊，伊看到我什么甲我讲的？伊讲我全身只毛在动，伊不是差要找伊呐？伊是这样疼小囡仔一个妈妈，伊看到别人的囡仔，要甲小要甲疼都袂赴啊，哪有可能去伤害到囡仔？我知恁做记者、做媒体，弄恁的苦衷有不对的所在，这我拢了解。我嘛不是讲爱恁替亚芳去讲啥，我只是爱恁就事论事，卖让伊社会大众对伊安尼个误会。恁讲的凡事伊听无，啊不过我听有，我唔甘。我拜托你，留一块困难，好安，好安对着辛苦。不要老过来，但你也真心不挂。亚婷，你的温柔较体贴，比这条围巾都较温暖。我真正就替伊欢喜的。那是你啊。有你会甲伊照顾，会当甲伊斗相共的人只有我。你这是上尾摆叫我阿母，后摆爱叫我妈妈哦。所以你应该要另外一个身份才对。我无同意，你这边就建平，就想要甲毁掉，你根本就是咧欺负人嘛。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拜一至拜五暗时八点，一家团圆，万事一冷气。